不好意思，我不知道自己被安排了相亲，还以为是来陪奶奶划船的。没关系，我的个人情况你都了解了吧？您是护士，父母人也挺好。你比我大3岁。啊，对。我是正规卫校毕业的，毕业之后想在市里工作，市医院要求高，我就回来了。咱们这也挺好的。反正就看怎么理解了。我最好的朋友家里有关系，留在了市里。市医院的奖金福利都是镇上不能比的，而且他们还有对口的学校，将来啊根本不用操心孩子的教育问题。我那个朋友，其实我和他学习成绩差不多，实习经验还比他丰富呢。镇上会越来越好的。只能是这么想了。我主要是担心教育和环境不行，将来孩子啊容易吃亏。喝吗？我不喝饮料的。哦。其实你也应该少喝。咱们镇吧，经济条件确实不错，但我还是希望啊，过几年争取回市里。市里的精神生活丰富啊，周末可以带孩子去图书馆、歌剧院、博物馆，还可以开车去草地露营看星空。这种环境下，人的幸福指数才会高嘛，你说是吧？哦。吴姨说你是市里户口。哦，对。那你现在的工作，你打算一直做下去吗？你有什么想法？坦白说，我和我家里人都觉得不是长久之计。咱们既然相亲，应该都是奔着结婚去的。我这人踏实，你以前的事儿呢，我也知道一点。哪方面？爱打架，父母离婚，还有，听说你奶奶脾气不大好。都没说错，您担心的对。我倒还好，主要是，你觉得我怎么样？挺好。我觉得你也挺好的，长相、身高都没什么问题。再说了，浪子回头金不换嘛，只要你以后100%的对我好，我肯定也会对你好的。陈麦冬，啊？我怎么觉得你有点走神了？不好意思啊。那个，我看前面能下船，咱们过去吧。最喜欢你这种喜眉笑眼的姑娘了，看着就舒心。对了，你刚才说你叫什么名来着？奶奶，我叫庄杰，我妈是廖涛，廖根基那个。哎呦，我可好你们家那一口了。哎，快微信把我注上。哦，我叫古贝贝。你名字真好听，古贝贝。你怎么认识我们家东子的？我俩是高中同学啊，怎么没听说过啊？我高3的时候去上海的亲戚家寄宿了，在那边参加了高考，上了大学，所以陈白东对我印象不深。哦，大学生啊，研究生，工作2年之后读的。太了不起了！楠楠，你刚不说你困了？困？谁困了？要困你困。哎呦，我那天呢，光顾着跟你说我孙子了，我都忘了问你了。你现在还摇对象吗？摇上吧。奶奶，我不着急摇，想先以工作为主。哎，你不是跟我孙子一样大吗？怎么能不着急呢？要我说，你们呐都是被工作耽误了。你看我孙子，
而立之年的大小伙子，有编制的公务员，在镇上那可受敬仰啊。这不，今天这个答谢宴，非得把他请来做 C 位，不来还不开席啊！奶奶，奶奶您真时尚，还知道 C 位呢。哎，你们俩别打岔，听我把话说完嘛。我孙子身体倍儿棒，没事啊他就健身，多少年都不带感冒的。还有啊，前年呐，在我们镇东头啊买了一套2室1厅的楼房，哎呦，可高档了，装潢的可好了。壮杰，你手机响了？哪响了？我也没听见呢。哦，调静音了。哎呀，这麦冬眼神真好。奶奶，后面外卖催我了。哎呀，刚聊太开心，我都忘了。回头咱们微信聊，好不好？你别走那么急啊，你们俩加微信了吗？那行，不耽误你送机了。奶奶再见。哎呀，多讨人喜欢的姑娘啊！长得白净，眼神机灵，身形又好，关键是她还单身呢。吃花生吗？就是吃。陈爱东他奶奶挺逗啊。可算了吧，把我都给聊尴尬了，你想多罕见啊！但是他奶奶也不算是吹牛，陈麦冬这种遗体整容师在咱们镇上确实算得上是1号人物啊。而且他之前在北京的大殡仪馆干过呢，据说很资深哦。王西夏，你怎么什么都知道？废话嘛，跟你比起来，我才算得上是土生土长的南平人哎。那还找不着对象，把他奶奶愁的恨不得让我俩当场洞房。陈麦冬不好找对象呀，不只是因为职业的关系，还因为镇上总传他小时候犯浑，闹出过人命来着。小时候，什么时候？就高3啊，转走那学期，他当时不就总打架吗？出人命那会儿啊，据说是跟一群小混混在械斗来着。哎，现在什么样啊？身上还有那小混混的气质吗？他当年也不是小混混，顶多算桀骜不驯。倒也是了，估计就是以讹传讹呢。当年要真有他什么事儿，如今还能好模好样的在镇上工作啊？我觉得也是。但我跟你说啊，他的奶奶也够有料的，当年在省乒乓球队当教练，特别风光，可就是因为跟同事打架，受了处分才适度受阻的。我怀疑陈麦冬那点暴力基因啊，都来自于他奶奶。你说就他家这些传闻，陈麦冬能好找对象啊？本本分分的镇上人，谁敢嫁呀？你真对小杰没印象？您今后能不能别总在床上吃零食啊？问你呢，别打岔。小杰高中什么样子啊？追他男孩多吧？他现在干什么工作？我都跟他10几年没见过面了，您觉得我能知道？你们不是每年都有同学聚会吗？小杰这么出众，你们男生不谈论？反正我不谈论。好好说话，就你这样的，缺乏鉴别女人的眼光，还得我给你找。小杰吧，知根知底，年龄跟你又般配，性格又不扭捏，比你以前那个害人精呢。奶奶，你也好好说话。怎么还不能说了？那宋一就是个害人精，看似弱不禁风，钓你那么些年，还不是脚踩2船呢？您眼神好，那您就没看出来，庄杰带着假肢呢吗？
我就知道您会是这个表情。中学那会儿，庄杰跟他爸出了车祸，他爸离世了。庄杰右腿膝盖以下截肢了。你自己的东西不准备好，那待会儿地上潮乎乎的又往外蹦，摔了可没人管你。谢谢妈。你有疼啊？正常疼。我帮你按。也不用，泡个澡就行。你赶紧睡觉去吧。陈班道，我刚反应过来，你什么意思啊？我什么表情啊？您急什么呀？气大伤身。我话放在这儿啊，小杰这孩子我看上了，我还警告你，任何人都没有资格歧视残疾人。我从来没有歧视过他，我只是没看上他。为什么？他太吵了，比您都吵。耶！哎，你个臭小子，陈班主，你别不识好歹。人家庄杰要不是因为有缺陷，难道现在还没成家吗？再说了，他走路跟风一样，一点都看不出来腿有问题。你再倔了，你就注定单身一辈子。小杰都说了，有人用手机摇一摇都能摇上个媳妇儿。你呢？依我看呢，你根本就没有资格睡觉，你就应该成宿抱着手机给我摇。出的什么馊主意？还摇，土死了！警察和法医刚走，确认是游泳的时候意外溺亡，已经超过36小时了。那孩子才17岁，前2天跟父母赌了气，他们还以为这孩子到同学家住去了，就没太着急找。家属请节哀，我们是南平殡仪馆的，孩子交给我们吧，我们会处理好的，请放心。儿子啊，轮床和灵车都准备好了吗？路不太好走，刚刚才过来。那孩子发现的逝者，是，好像是昨天饭馆里那孩子，人已经傻了，普通人看见泡了这么久都受不了。再确认一下。
你叫庄严。我们要把那孩子带回去了，你还好吗？要不要通知你家人来接你？你们要带他去哪儿？我工作的地方，送他最后一程。我也去，行吗？不是家属，是不允许观礼的。你就让我待一会儿就行，求你了。希伦，哎，带他去我车上吧。你跟我走吧。姐，对不起，停一下。我透透气。希伦，哎，你先回去。好，一会儿。你先坐这休息会吧。待会儿我特别忙，可能没空照顾你。对于你受到的惊吓，我很抱歉。那男孩跟我差不多大，对吧？明年高考。他叫什么名字？相信我，知道的越多，反而对你情绪复原没有任何帮助。我一直觉得，凡是有名字的事物，都有灵魂。他一定也有个好名字吧？从小被爸妈寄予厚望那种，或许希望他成为人中龙凤，或许盼着他长命百岁，一生平安。姐，那个男孩，他的人生还没开始，梦想还没来得及实现，就这么消失了。他既不光芒万丈，也没树碑立传，很快，这个世界上除了他的父母，都不会有人记得他了。那这样的生命有什么意义呢？死亡是最让人无能为力的，也是最公平的。每个人的骨灰重量都是1800克到3100克，它从不以成功或失败论英雄，只要存在了，就已经是意义了。爹，没听说过一句话吗？有时候不幸也会降临到一些好人身上。你看看你姐我，我该明白。有人曾经跟我说过，拐杖也可以是武器。
拐杖也可以是武器，我相信了。所以现在活得还不错。人的韧性是很强的，不论是你，还是那个孩子的父母，都会撑过去。嗯。我得去忙了，你们早点回去吧。走，回家。转眼睡了。吃了半片安眠药，总算睡着了。谁让他不老实在家待着，好那么个鸟不拉屎。哎，差不多就得了。庄爷也不想碰上这种事儿啊，别总黑这个脸儿。哎呀，我是觉得他一个男孩子啊，遇到点什么事儿都扛不住。你看他那样，魂儿都没了，连他那鹅都是何娘娘帮他找回来。人家都说了，泡了几天的，视觉上肯定很惊悚，你搁谁都得缓几天。再说了，你别总拿男女说事儿啊，谁规定男孩不能哭不能怕？你这也算性别歧视。你就总向着你弟弟，什么都是我的错。你之前还说他靠谱，他除了考试，什么事儿上靠过谱？这还没往家挣一分钱呢，就张罗着要退学了。这不就是一个想法吗？你别这么早下定论。退一万步说，条条大路通罗马，还罗马？我跟你说，他要真退了学，能玩转咱这南平镇，我就跪地上给他磕仨响头。你这锅东西还要熬多久啊？早点睡吧。我看你这脾气，也是因为缺觉。你少分析我。你以为我愿意在这哭战场熬这东西？我早就干得够够的。要不是因为你们这仨冤家，我去年就想租开发区的厂房，能全自动化，还用受这罪？好事儿啊！我举双手双脚支持你租，卖肾去啊！我跟你何叔的那点积蓄，不全给你们仨在镇上买了？买房了，给我也买了。你不是我闺女啊，少了你像话吗？妈，我早就跟你说过了，我不会回镇上的。你那房子买了也是租出去。你刚才不是还说条条大路通罗马？这句话的重点是大陆和罗马，不是乡间和南平。怎么着？你也要跟我聊精神世界啊？上海就是你的罗马，我们这小地方容不下你。没那意思。那你什么意思？你说。你说呀。儿子不争气，女儿不省心。我还笨个什么劲儿啊我！我是不是说过在家别穷讲究？时不时尚的谁看你啊？穿你何叔给你贴好防滑垫的那双。干嘛？没钱了就说。你儿子没赚钱，闺女可不少挣。哎呦，我不要你的。怎么着？重男轻女啊？非得儿子传宗接代、继承族谱？当闺女的想支援你点钱，你还怕欠人情啊？
论诡辩，你们仨全镇最多。妈，我喜欢待在你和胡叔身边。很安逸，但就是因为太安逸了，会消磨人的意志。待一段时间可以，一辈子肯定不行。正因为我身体有残缺，所以才更要力争上游啊。从我考到上海第一天起，我就打定主意，我要比普通人更有斗志。我要当南平的金凤凰，在上海扎根，要不停地向上爬，去看更高、更远的风景。哎，谢谢啊。要一只鸡啊？嗯。哎，廖涛，来，赶紧的，给我补填张表。哎，你这打哪儿来呀？这一脑门子汗。我还一脑门子官司呢。镇长啊，想趁着这五一假期的功夫啊，把那个在外边求学工作的那些大学生啊，都召集在一块儿，开个茶话会。我这挨家挨户的搞了好些天的人口普查了，哎，我查到你们家，怎么也找不到你家庄严的户籍资料了。你看，气死我了！那这都多少年的东西了，再装一份不就得了？这话说的，这些东西我每年都要检查更新的，这是丢份资料的事儿吗？这是对我职业素养的侮辱！哎，气死我了，简直的！哎，要说咱女人这更年期啊，太坑人了啊！干啥不行，吃啥不剩，有的时候我都恨我自己。哎呀，我也是，这跟更年期没啥关系。我跟你说，我要怪就怪我们家庄严，只要跟他沾上边，就全是幺蛾子。哎呀，这大帽子扣的，关人家孩子什么事儿啊？你是没摊上这么个儿子，看他一眼减寿10年，哪有那么多十全十美的？你有个好闺女，你就偷着乐去吧啊！刚才我还见着你们家庄杰带着何袅袅给你跟老何买衣服的，那能一样吗？那庄杰从小跟我苦过来的，我其实一点累我都不想让这孩子再受了。你不是偷偷的在镇上给他买房吗？那也得领情啊！昨晚还给我拌嘴，要我说呀，就他那腿，再加上他那心气儿，在上海也不是那么好找归宿。哎呀，你放心，只要他肯回来，这事儿帮我身上了。你别吹了，你还是先把那难缠的陈老太太打发了再说吧。妈呀，咱那陈奶奶，哎，现在整个镇委会的人啊，看见她都绕道走。依我看啊，哎呀，哪家闺女要是进了她家的门，那才叫真倒霉呢。哎，有的时候啊，我看那个陈百通，我都觉得这孩子可怜。